OK 啊，所以你们可以开始点名了。所以刚刚进来的学生呢，你可以开始点名。OK，所以我们就继续昨天停留下来的那一个部分啊。对，所以你们可以先点名先，然后我再等一下，就是还有很多人没有进来，还有16个人，这么多。啊，那些刚刚进的就记得点名。OK， 所以我就不等了哦。Yeah， 所以我们继续就是昨天停留下来的那一个部分啊。所以昨天停留下来的那一个部分呢，就是这个 exhalation in a fish。OK， 鱼的 exhalation。所以鱼的 exhalation 的话呢，其实在你们的那一个课本 ，OK， 就是那一个 reference book 里面，就是在 Form 4 Chapter 7那一边。OK， 所以它就是会有讲到一些些动物的那个呼吸系统。所以鱼的话呢，它 exhalation 的话就是嘴巴关起来 ，OK， 然后呢，水呢就是会从 operculum 那一边出去，对吧？水呢就是会从 operculum 那一边出去啦 ，OK， 然后呢 ，inhalation 的话 ，inhalation 就是会完全倒反 ，OK。Inhalation 就是会完全倒反，因为 inhalation 的话，你可以看一下这一题的 A 那一边 ，OK， 所以 A 的话呢 ，inhalation 水鱼的话，它的嘴巴会打开，然后呢 ，operculum 就是会怎样呢？关起来了，你看 ，operculum 就是会关起来了。所以呢，在这里的话呢，其实在你们的课本里面的话，它就是会有提到我们的那一个鱼呢，尤其是这个 operculum， 就是它的那一个开关啊。OK， 如果你打开 operculum 的话，里面就是会有这些红红的 gill。所以这些 gill 呢，哦，如果你再 zoom in 进去里面的话，它就是会有这一些 filament。OK， 然后呢 ，filament 旁边这一粒粒粒粒凸起来的呢，我们是叫做 lamellae。OK，lamellae 里面它其实就是会有这一些 network of blood。Capillaries， 所以呢，这一个 network of blood capillaries 里面的 blood flow 呢，跟那一个水的方向是成就是成倒反的，对吧？所以呢，我们就叫做 counter current flow。OK， 所以呢，因为这一个 counter current 呢，它其实为什么会有这些 counter current 呢？它就是要 increase 它的 gaseous exchange 的 efficiency， OK 啊，它就是要倒反counter current flow 啊。所以呢，就打一个比方说，这一个是我们的血管这个是 blood capillary yes 啊。然后呢，你的血就是这样的 direction， 然后呢，水的话我就用蓝色，水，OK，water，OK，
所以呢 water 的话呢它就是会倒反，我用不一样颜色啦，这样啊， water 的话呢它就是会倒反，所以呢为什么它会有这个所谓的 counter current flow 会出现呢？啊，其实这个 counter current flow 呢它就是要 maximize 它的 gaseous exchange 的 efficiency 咯，因为水跟 blood capillaries 水其实它是带着氧气，对吧？水呢它里面就是会有氧气，所以呢 O2 这些氧气跟血里面的那个 CO2 呢它其实就是在一直在进行着气体的交换，所以它必须是要一个 counter current flow 它才可以 maximize 它的 gaseous exchange 啦。只是呢会有学生问，如果它同一个方向走的话呢，同一个方向走的话意思说水跟 blood capillaries 同一个方向走的话，其实它也是可以产生出 gaseous exchange， 只不过它不会那么 efficient 啦， OK 吗？所以打一个比方说，如果它一样 direction 走的话， OK， 如果它一样 direction 走的话呢，一下子啊给我画一下，哎，如果它一样 direction 走的话，下面就是 blood， 上面就是 water。OK， 一样 direction 走的话呢，它就是会也是一样会进行气体的交换，只不过不会这样 efficient 哦。怎样讲呢？比方说，如果我这里 O2 很多的话 ，OK， 水这里啊，这个左手边啊 ，left hand side 啊。OK， O2 很多的话呢，当然 O2 就是会 diffuse 进去那个 blood capillaries 啊，只不过它的 O2 一直 diffuse 进去 blood capillaries 呢，直到它到右边的话 O2 一大堆了。所以呢在这里的话，你们之前呢在你们的 Form 4 Chapter 3那一边 Concentration Gradient 那一边的话，哦，你们当然是有学到，就是说一直啊一些物质的交换呢，它就是说会从 lower concentration 去到 higher concentration 的嘛 ，OK 啊，所以呢，如果它的那个 flow 没有就是同样方向走的话，如果 O2 进到太多的话，到它 right hand side 那一边的话 ，O2 一大堆了，所以呢，还会有气体的交换吗？是很难了。OK 啊，所以到 right hand side 你的 O2 一大堆的话，它就很难进行气体的交换，所以就不行咯，所以它必须是要 counter current flow 才可以啦，哦，才比较 efficient 一点。OK 吗？哦，这一个呢其实是我们的课程范围来的啊，所以呢不是说你的习题里面没有问到你，你就不需要会啊，不是这样讲啊。因为这一个是我们课程范围里面，所以我多少还是要给你们复习一下啦，对吧？所以 respiration 那一边的 counter current flow 它要有，就是因为是这样啦，因为它不可以同样一个 direction， 所以同样一个 direction 的话呢，它就是会破坏它这一些 concentration gradient。OK 啊，所以破坏掉 concentration gradient 的话，它的 gaseous exchange 就不会那么 efficient。OK， 所以它才需要这个 counter current flow。所以呢，血液的流动的方向跟水流动的方向是倒反的，对吧？它才可以 maximize 那一个 gaseous exchange， maximize gaseous efficiency。Okay, efficiency of gaseous exchange. Okay, maximize efficiencies of gaseous exchange. Okay, 吗？所以就是，或者是你不要 maximize， 你就写 increase 都也 OK 啦啊 ，increase 啊也是 OK 的。Okay， 所以就是这样而已啦。所以如果没有问题呢，我们就 proceed 啊。Okay， 因为这一个都是在你们课本已经是有了的啊。Okay， 所以呢这一个就是昨天的呢我们答案就是 C 咯。Okay， 21题就是 C。然后呢再接下来的话 ,22 题的话呢，这一个东西其实我们的那一个 respiration 那边，我们人类呢它就是会有分为aerobic respiration 跟 anaerobic respiration 的嘛。尤其是 anaerobic respiration 的话，我们运动太剧烈 ，OK， 然后你缺氧 ，oxygen dead 嘛，
OK， 你缺氧吗？不是 oxygen lab， 那个 oxygen 你不够嘛哦，所以呢，你不够氧气的话呢，你的那一个 glucose 它就是会强制性 breakdown， OK， breakdown 变成 lactic acid 哦，对吗？你的 oxygen deficiency 嘛，所以呢，它就是会导致 glucose breakdown 变成 lactic acid 啦。因为在你们的那一个 chapter 7 anaerobic respiration 这一个部分呢，哦，所以之前我一直忘了哦，跟你们讲过，就是 oxygen deficiency 跟 oxygen debt 哦，其实这两样东西呢是有一点点不大一样啦。哦 ，oxygen deficiency 指的就是你的肌肉缺氧，okay? 所以肌肉缺氧的话呢，它就是会导致 glucose breakdown 变成 lactic acid 哦。所以这一个现象呢，哦，我们是叫做 oxygen debt 啦。Okay，oxygen debt 就是说你的那一个glucose 它 breakdown 一大堆的 lactic acid， 所以这些 lactic acid 呢，就是要跟我们身体追债讨回这些 oxygen， 所以这个现象是叫做 oxygen debt 啊。Okay， 所以呢，只是呢，这一个 lactic acid 呢，它问我们什么呢 ？Where does the oxidation of lactic acid occurs in the body？ 也就是说，这些 lactic acid 它怎样 breakdown？ OK， 它怎样 breakdown 或者是 convert 回去变回我们的 glucose？ 所以呢，它其实是在我们的 liver 啦，对啊，只不过这一些在我的那个这里写着的东西呢，哦，这里我写着的东西呢，就是这个到这一个 ，OK， 这一个呢，我相信，如果你们没有继续高三的话，哦，你在大学的话呢，你如果再拿回这一些 bio related 的东西的话，多少你们可能会再碰回去这一个东西啦，或者是高三的话，你才会有机会碰到这个赛格啦 ，OK， 所以呢，其实这一个名字是叫做 Corey 赛格啦，对吧？它就是说我们 glucose convert 变 lactic，OK，lactic acid 啊，只是它是用 lactic 的那个状态，然后呢，这一个 lactic 呢，它就会跑去 liver 那一边 convert 回去 glucose，哦，所以它是一个赛格来的，所以呢，我们会有一个名字是叫做 Corey 赛格。对吧？所以这一个就是 for anaerobic respiration 时候的东西 ，OK 啊？所以呢，这一个是叫做 Corey 赛格咯，哦，所以 glucose 变成 lactate， 他们就是 glucogenolysis 啊，这一些东西其实都是 extra， 你们要会还是不要会，随便你们 ，OK？ 毕竟都不是我们课程范围的，对吧？所以这个就只是纯粹告诉你们而已啦。当然aerobic respiration 的话，如果那一些求知欲望很多的话呢，哦，所以 aerobic respiration 它其实也是有一个赛格的。OK， 这个就只是给你们知道啦。哦，所以 aerobic respiration 它是会有两个 process 啊，一个是在 cytoplasm， 另外一个是在 mitochondria 啦。所以只是 mitochondria 它是会有 Krebs 赛格咯，所以它才会产生出 ATP。所以这一些东西，这两个 process 都是会在高三那边出现，啊，所以一的就是你们上到高三，你就是会碰到这个东西，只是华语版本啊，或者是你上了大学，如果你还会碰回 bio related 的 field 的话，多少可能你们会碰到这些东西啦，啊，只是我们 form five 是没有机会咯，啊， form five 因为这些都是比较难了啦。OK 吗？这里还有什么问题吗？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 proceed 啊。OK， 因为这些都是 extra 而已啦，所以如果你要懂更多的话，你可以自己去 internet 找咯，你可以找 Corey 赛格或者是 Krebs 赛格啦，这些东西是一大堆啦。OK， 所以呢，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 proceed 就是接下来第23题。所以23题呢，它就是讲 the following are problems faced by a cigarette smoker， 对吧 ？OK， 所以呢，这个 laryngitis 呢，它其实是一种病，对吧？所以这一个呢，它就是 makes speaking difficult and painful。OK， 所以呢，我们就是会有这个 laryngitis 呢，它是一个症状。然后它就是 makes speaking difficult 跟 painful 咯，所以呢 ，what caused this to happen？ 所以如果你不懂 laryngitis 的话，其实是不，
就是没关系。其实呢，我们可以靠分析出来，来知道它的答案是什么啦。OK， 所以呢，这些都是可以在我们课本 Chapter 7那边找到的。所以大的话呢，这个焦油它都是会导致 cancer， 焦油是会导致 cancer 的。OK， 然后呢 ，carbon monoxide 它其实是 reduce 我们的 aerobic respiration， 怎样讲呢？因为 carbon monoxide 比 oxygen 还要更厉害 ，bind 在 hemoglobin。因为我们 oxygen plus hemoglobin 的话 ，hemoglobin 我们的血红蛋白啊，我们是会有 oxyhemoglobin 嘛，就是以 oxyhemoglobin 的形式来 transport oxygen 嘛。hemoglobin 呢是在我们的 red cell 里面的啊 ，OK， hemoglobin 是在 red cell 里面，所以呢 oxygen 就是以这一个方式来 transport 哦。只不过呢 ，carbon monoxide比 oxygen 更加厉害，因为这个 carbon monoxide 呢 ，OK， carbon monoxide， plus hemoglobin， 这个 hemoglobin 我就懒惰写啊，它就是会变成 carboxyhemoglobin， carboxyhemoglobin， 所以呢 carbon monoxide 比 oxygen 更加厉害。bind 在 hemoglobin， 所以呢，它抢了 oxygen 的位哦，导致呢我们身体严重缺氧了。哦，所以呢，这个 carbon monoxide 呢，它会 indirectly 导致我们死亡咯，导致我们死亡了，因为它弄到我们身体，得不到足够的氧气，导致一些细胞坏死啊，等等之类的啊。OK， 所以呢 ，what caused this to happen？ 剩下的就是动机咯。是呢 ，nicotine 它其实是一个，它会弄到你们上瘾，它也是一个 stimulant， 导致我们的心脏跳很快。Okay? 跳很快的话，你当然就是会有一些些的高血压跟 cardiovascular 的 disease 啊。Okay? 或者是呢 ，nicotine 它是可以让我们上瘾哦。所以这个 A、B、C 都不是啦，我们只有动机啦，对吧？所以你的分析呢，你就是用这样的方式来分析咯，一个 list 出来，它到底是哪一种么 ？OK 吗？这里有什么问题吗 ？OK 吗？好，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 proceed 啊。OK， 所以因为这些都是可以在一样可以在课本里面找到，所以如果没有问题，我们再 proceed 就是第24题。24题呢，这一个就是 Chapter 8的哦 ，Chapter 8的部分。所以呢，这一个呢，它就是讲到 lives on the surface or in the body of a host. The host is harm. 所以呢，它就是影响到我们的那个 host 啊。OK， 所以如果它影响到 host 的话呢，这一个它又讲这个 host 又没有死的哦。OK， 这一个 host 它是 live 的。OK，live 的，所以呢，我们就是拿 A 咯，parasite 哦，所以呢，其实 parasite 跟 saprophytism 它是差不多一样，只是呢，一个是喜欢生的东西，一个是喜欢死了的东西，所以呢，这个我们就拿 A 咯，剩下的 B 跟 D 呢 ，epizoid 跟 epiphyte， 它的 epizoid 它其实在我们课本里面，它是以这一个字来写啦 ，epizoid 啦。Okay, 所以 epizoid 它其实指的就是 animals， epiphyte 就是 plants， 所以呢，其中一个例子就是 commensalism， commensalism plants 的话，打一个比方说就是 orchid plants， orchid plants， 所以 orchid plants 它会爬在一些比较高大的树上，然后来得到那些阳光啦，只是 plants 它这些 orchid 呢，它就只是纯粹爬了，然后住在那边罢了，所以它其实是不是寄生啊 ？orchid 其实不算是寄生啊，它就只是纯粹爬了在那个树上上面 ，OK 吗？所以呢，这里有什么问题吗？OK 吗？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们再继续喽。我们再继续啊，所以呢，没有问题的话，我们再继续啊。
所以再继续就是第25题，所以这个呢我就不讲那么多啦，这一个就是 boy 啦，一个啦，OK，他讲 fourth traffic levels 嘛，所以你就算第四个咯，第四个的那一个消费者啊，消费者是消费者吗？哦，所以第四个的话，总之第四个的话呢，它就是一个啦，OK，所以你要怎样知道它是第四个呢？我们就算哦，一二三四这一个 set。这一 set 它就是已经讲它是第四个了，或者是你要的话，你也可以这样，一二三 frog 也是一样，死咯。哦，所以呢，caterpillar 就不能了，因为还会弄到一个变五了嘛，一二啊不是，一二三四啊不是，一二哦 caterpillar 不能去啊，一二三四啊也是一样啦，一二三四啊也是一样啦。给、okay, caterpillar 也是一样所以有什么问题吗？一二三四啊，好，所以就是一个啦，这个我就不讲那么多了啊。Okay, 所以再接下来就是26题，所以这一个呢，biotic 跟 abiotic 的话，答案直接 A 咯，其实不需要看这么多啦。biotic 是 living things living 啦，然后 abiotic 是 non living factors。OK，living factors。然后另外一个是 non-living factors，所以这一些呢就是 A 了嘛，OK，所以这个我就不讲那么多啊，五二六其实是很简单而已。所以至于27的话呢，这一个 percentage of coverage，哦，所以这个 percentage of coverage 的话呢，它通常都是要计算那一些很难酸的植物啦。因为毕竟你们都懂一些植物呢，它有可能就是它下面的根啊，还是什么连起来，然后还有一大堆，所以呢，你不可能一颗一颗一颗这样找出来的嘛。所以呢，我们就是要用这一些 coverage 或者是 density 咯。所以呢，coverage 的话呢，它的计算方法是很简单，你又把这些东西加起来到完全部，对吧？然后除以六，OK，因为还有六个 quadrant 嘛，再乘以一 meter square 咯，啊，所以乘100%。所以就是你的答案，OK 吗？好，所以这个就 sum up 啊，这个你要 sum up，OK，、okay, 所以 sum up 了过后，然后你再除以六乘一，然后再乘100%，所以答案就是 donkey 啦，就是53.2%，OK 吗？OK 吗？有什么问题吗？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呢，我就是又再来补习哦。所以如果没有问题的话，我再补习啊。OK，所以呢，我再补习了。哦，哎呦，所以我再补习啊，因为它突然间 lag 掉了，所以。OK，所以28的话呢，这一个是一个 environmental phenomenon，所以再提醒你们一下，现在时间少过1分钟，所以可能会突然间断开啊，我忘记看到。第26是 dog，26是 A，26是 A，living 跟 non-living，living 的话你当然是拿 bird 的嘛，non-living 你拿 light intensity 哦，剩下 B、C、D 都不安了。OK，所以 abio。bio 就是 living，abio non-living 就对了啦。OK，所以呢，再接下来的话就是28这个呢，其实你看到 heat escape 啊，还是什么啊，这个就是一个 global warming 啦，然后又有 greenhouse effect 啦，所以答案就是 C 咯。carbon dioxide 啦，这也不需要看太多了啦，因为 carbon dioxide 它是一个 greenhouse gases，greenhouse gas。二十三，昨天中午没有抄到呢。二十三是 donkey 啦，二十三是 donkey，你看，二十三是 donkey 啊，所以28是 C 啦，OK，28是 C，然后再接下来的话呢，28我就不给你们抄太多了哦，OK，因为其实是蛮简单的嘛。所以29的话呢，答案就是 boy 啦。其实
你如果你跑去 check 你的课本的话呢，尤其是这一个 experiment 哦，就是 chapter 8啦、啊、form 4 chapter 8的 OK chapter 8，它要